丞相，此次对阵玩什么好啊？大都督，大都督，咱们要传令兵。哦，不早说，用一用。宝宝们在，替大都督传话。Yes sir。这次只拼文采，不拼武力。成语接龙，吟诗作词，你选啥？这次只拼文采，不拼武力。成语接龙，吟诗作词，你选啥？他这是笑我蜀汉无人才呀、啊！看我不怼死他。那就先吟诗作词吧。吟诗作词。好，三个臭皮匠。三个臭皮匠。敢戏耍我，跟他说，臭味都一样。臭味都一样。我靠，厉害了我的量。穷则独善其身。穷则独善其身。负责妻妾成群。负责妻妾成群。你就不怕身体被掏空？长江后浪推前浪，长江后浪推前浪。哼，绝对不能被他拍在沙滩上。据说一代更比一代浪，一代更比一代浪。无耻，我劝天宫重抖擞。我劝天宫重抖擞。爷爷，我就是天宫，说天宫偏不重抖擞。我就不信怼不死你。借问美女何处有？借问美女何处有？老子偏要气死你，好好撩一撩你。牧童遥指三里屯。牧童遥指三里屯。你个老不正经的，问君能有几多愁？问君能有几多愁？哼，小儿科。恰似一群太监上青楼。好你个老村妇，还耍流氓，这是要成精啊。人生自古谁无死，人生自古谁无死，早死晚死都得死，早死晚死都得死。尼玛，敢诅咒我？放大招，你过来呀、啊、保证不打死你。你过来呀、啊、保证不打死你。